那个血你们血的哈，一般都是来自于哪边呢？来自本地的，一直都是武顺。那个都是正宗的武顺人。咋子？属平。像不是刚才一口就咬点完，光棍儿，啊，那个门嘛是搞30天黑了，搞了。这个是要成本过噻。够了，没事。说啥子？说啥子？问你啥子说啥子？这个是不是那条小狗？不是。你介绍下你个人那条狗嘛？好大岁数？啊，有4年了。4年。它的尾巴是断了的吗？还是天生就那个样子？天生的。我弄起来看一下吧。来嘛。天生的那种哦。尾巴呀。这种尾巴叫啥子尾巴？这种在你们当地一般有啥子特殊的称呼没得？称呼一般是那个哈，有一种尾巴是断，尾巴一颗算盘指子，正中间算盘指子高头一颗小耳朵，像个纸耳朵一样。哦，算盘指示。哦，那上面。哦。你看嘛，那个小。它这窝狗出来的时候，其他狗都不是这种，只有它这一个。哦，要那传一。算盘指，它这上有没有算子？就是这种嘛。我就一定要有那一个坨坨，等下你还要大些哦。要那样的才出得到哎，那是得有吃好多盐的。那这种狗如果出这种尾巴，就一般就代表啥子？就代表好像是老巢嘛，就是说老巢。是不是老巢都是那种短尾巴的吗？哦，壮尾嘛。壮尾。那是开种带来的，那不是好像砍的，像那些狗。生下来就是。我从小下起出来。现在那种样子的那边有几根呢？只有我那么一条了。它这巢就只它这，其他狗都没得这种。它其他狗都没得这种，就说。没得。现在这种狗在50元还好多？一条。只有我那一条。那不是要绝了吗？盲子，不是他那个盲子，那打雷可能有点凶了，盲子。他的动子，一般打我们一般都是打鱼球嘛，打孔子东西。打鱼球嘛，嘎。盲子站着，盲子。这条狗有特点是啥子？长相上头背有点个功力好哈。背功力好，一般在这面就认为说背功力好有啥子说？他的腰力好嘛？腰力好，爆发力，是吧？速度更快，速度快嘛？对。这个是母狗，嘎。靠的高哈儿下子，因为现在配的。这个狗的嘴巴还是地包天哈，刚戳起的。一样的，嘴巴和那些狗一样。这个经常上山哈，经常上山。哪个？这个狗我说上山的话，经常上山啊。好久上山了。经常上山打猎。经常上山，长期嘛，干头1、2天就出去嘛，2、3天就在附近演点鱼球玩咯，打点小动物。如果平时看到烟片上山，可能精神一下就出来了。他那个动狗是那种噻，平时看到严高的，好严是打溜的。到山上他一蹦出来了，一直看不到狗，是那种。他算是武顺这一面的。武顺的那头嘛，也占草白狗嘛，也占那个狗那找草白系嘛，红海椒嘛。他等于也是沾红海椒血统的。他妈是个一条不纯白狗。他们纯白的。那草白那个狗的老汉儿就是草白狗的叫的嘛。草白它可以出白狗，就是那个江安那个告花儿，那一槽都有白狗。都有白狗。1老2天输液，把狗儿就看了。这些狗就纯粹的。不要弹嘴巴，弹嘴巴。你说就是毛的话是粗壮，要粗壮，细好一些。
要干哦干我就要扎手。哦，主要从毛上能看得出它的力道，是吧？它的性，它的性质。哦，或者是那个毛要粗，嗯，稍哪种毛我们可以看得出它性质比较？不管你哪种毛，如果红的白的都要粗糙嘛。一定要粗糙。哦，你说粗糙是个啥子意思？就是看毛好像看起大，根不清那么嚷嚷。那个就像那个样成根树，成根树等于说。哦，那个毛要大。哦，不能像是软啪啪的。还要那个身材，像那个样子那个身材，那种就是那红鼻子那个身材，哦，长得那么动，那个那牙口那么昆隆，整体比例看到是比较做那个话还是要做，好像那个狗都心儿不得嘎。哦，那个狗都大概一试试。但我觉得那个哈，草背看起来好像哦，这个小于10岁不，他那狗翠眼，我下了药配那个狗，那确实下去很好了。点子花，红鼻子，装尾儿，点子花。点子花的它的牙口哎，那个当是花的，有一点，大门蒲用是白有的，一点，红鼻子颈子上头有一点，哎，胸口上有一点，啊，胸口也有。啥子点？一点啊，白色。白色的嘛，哦，那都是有点是吧？能够那一茬，有胸花、颈花，海椒的绝症，或者那些啦。你说红海椒的特征有一个就是这个点子花，哦，了解，看到牙嘛，颈花长颈花嘛，翘嘴口儿，同时有吗？颈子和胸口同时有吗？有同时有。哦，你看那个牙口嘛。哦，这个我还没注意到。好，你一看它是哪一条狗，好，你看那条狗啊，它都不大，它就不是。点子花那个蒲就是绍兴都没白切，哦，这是真的。这个讲究还多嘎。哦了，那你看，好，现在喂5成，像那后的狗牙狗就少了。像这种说法，这种像狗这种说法是最近才有吗？是很早就有这种？少，没得那种遗传基因，你不就是很这种说法的话，哎，红鼻子只有那么一种吗？是。从来都有，那100多年了，在连绵那边别个拿是2连绵。古城的连绵区那边，人家不是摆的有从来就有这种说法。哦，这个地方有个点子花。哦，那一头白毛，那花扑秀，红鼻子，翘嘴壳儿，他没得他老汉儿，哦，他的公，嘴巴儿一翘起，那么就往上头，哦，第8天，长短的嘴巴长短，叫啥子都打。就这个样子。哎，那个他的公是翘矮些，短点。那叫草背啊，草背不一样了，手这个毛去牵，这样子的。哦，二的呀。哦，这样起了，我起到抓起有力量，没力量，等于说有力量，你要平抓抓就哦，那可以。你们抓到它跑起来像那一种啊，牙狗和母狗就要那种的找，要鼓起，那个是它跑起来像那种样的，它有个带的一抓抓，哦你那个像那么跑不得行。它个才好抠了，它